明天就是重阳节，礁溪乡六节社区老少同庆重阳。今天社区耆老带着小朋友一起做柜，把传统做柜的功夫传授给小孩子们。制作完成后还当场发送给大家品尝，口感是相当的 Q 弹，回味古早味。为了传授做柯的功夫，社区还特别出动这座有100多年历史的石磨，并且邀请社区耆老来指导年轻人如何用手工做出美味又卫生的柯。做工啊，简。啊，做工啊，简，做粿要啊啊，大细孙啊有孝，做粿来拜拜，大赚钱平安。是啊。哦。安尼知影无？哦。啊，那我做什么粿来粿？十项好。乌头菇、红菇，吼，有臭萝卜、乌龟都会使。你觉得做粿难不难？不难。那你学做粿学到什么？学到外面的食品做的，里面都有加，就是加一些不好的东西。可是我们这里就是用手工的那个材料做，所以那个吃起来又安心又健康。礁溪乡六节社区今天特别举办老少相招庆重阳活动，邀请社区老中青三代一起来做柯，借此弘扬重阳敬老的精神，并且传承传统的米食文化。重阳哦，就要敬老这老伙仔，专工做这粿吼，啊来孝敬这老大人安尼啦。啊，上主要就是安尼，所以讲哦，即届吼，咱六届社区发展协会哦办的活动哦，希望就是讲哦，这个传统会使讲继续落去吼，和年轻人下一代吼会当了解讲吼，以前是安尼要做这个粿吼。哎，意义伫倒位啊？呢，其实即马这个社会吼，这个伦理哦，啊愈来愈低吼，啊希望讲透过活动来对当吼，啊提高咱即个做事时当，确实来尊重咱的这个店家吼。啊，另外一个啥来要做这个粿，主要就是讲，即马目前外口市面伫卖遐的物件吼，拢加一挂这个化加人工的这个物件，啊咱伫遮做呢，完全是拢迄、那个。实在拢实在，俺完全无加进钢筋路化学的物件。社区除了将做好的米食分发给现场乡亲来品尝，并且表示未来将会开办长青食堂来加惠社区的长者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。